鼾声的主因，鼾声的主因是因为睡眠时，由于自律神经控制的呼吸模式失调，所以造成过量呼吸状态。此过量呼吸因呼吸气流太强，使得鼻腔与口腔黏膜大量震动而产生噪音。透过减量呼吸的调整，从此睡眠将深眠平稳安静。想知道更多，欢迎加入YouTube频道，疗愈身心的勇气。每周三晚上7点由林彦章医师一言的直播节目，如有需要可线上讨论。